两岸的著名歌星邓丽君，今日下午在泰国清迈一间酒店突然因哮喘病发逝世，终年42岁。邓丽君原籍山东，1953年在台湾出生，来自一个军人家庭，11岁已经开始登台表演，迅速受到本土人士的欢迎，并且经常穿梭台湾、香港以及东南亚地区演唱，以甜美婉约而富东方女性韵味的独特唱腔红透半边天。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也真，我的爱也真，月亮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不移，我的爱不移，月亮代表我的心，轻轻深深的断情，叫我思念到如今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你去想一想，你去看一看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那時我就扮相，他呢就很欣賞我扮相，咁就教我唱歌，我就是這樣開始我的歌唱生涯。當我14那年第一次來香港，第一首識唱的廣東歌呢就是《一水隔天涯》。啊，又回來香港了，雖然自己一向有四海為家的感覺，但是香港對我來說是有一份親切感。我在一個很偶然的機會遇到一位拉弦的先生，那時我得白